老王戴着面具想把狼给吓走，但狼才不怕老王的面具，一步一步朝着老王走去。老王被吓得大声喊叫，小花赶紧拿起家里的一个水桶，往狼的方向扔了出去。狼听到响声，以为是食物，跑了过去。小花趁机拉起老王就往房间里跑，还好有惊无险，老王得救了。狼一直在撞门，老王吓得赶紧去搬柜子堵门。这次可把他们吓惨了，小花被吓得哭着找爸爸。不要哭了，行了。老王看小花一直在哭，生气的拿着刀走了过去。小花害怕的也拿出了随身带的刀，原来老王是拿刀来割地上的毯子。小花每时每刻都在害怕老王对她图谋不轨。窗子被狼撞坏了，老王是想把窗子的洞堵起来，不然冷空气进来